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小马视频，我是小马。今天咱们继续学习 Git 啊。今天咱们的标题是，大家请看啊，非常的重要，叫做使用 tag 标签。tag 标签干什么？为什么它这么重要？因为呢，它是用于版本的管理。好，咱们看一下啊，今天的知识点。现在知识点有这么几个，首先说关于系统版本号的管理，我今天呢会给您简单的涉及到。然后呢，下面这几个命令呢，其实都是关于 git tag 命令的管理方式。这个在咱们后面的演习中，实战演习中呢也会看到。好，咱们先看一下系统版本号管理的方法啊。我这有一项定义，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啊。就是说，任何软件系统呢，应用程序在发布时都应该给一个版本号来管理每次发布的内容，便于今后的管理。什么意思呢？比如说咱们有一个游戏吧，叫做这个我的世界 Minecraft， 对吧？我呢以前呢是 1.0 的版本，后来呢我增加了一个比如说这个熔炉的概念，这样我呢就要发布一个新版本吧。怎么发布呢？由 1.0 变成 1.1。 我发布完之后发现，哎，不对，我发布熔炉之后吧有点小问题，有个小 bug， 我需要改完 bug 重新发布，我要有一张贴图我贴错了，那么它又发布一个新的版本。这时候呢没有任何的新功能变化，仅仅是熔炉机能修改一个小 bug， 贴错了一张图片，对吧？那它怎么发布？哎，就不叫 1.2 了，叫 1.1.1。 那么它发现又有新的不聚合，新的 bug， 它还要再修改再发布，因为没有增加新机能嘛，所以它只要改后面这个数字，大概是这个意思啊。好，那咱们看一下关于版本号管理的具体的方式啊。我这给你写了一个叫什么，三个数字两个点儿。您用哪个版本啊？我用 1.1.4 啊，用 1.1.8 都可以啊。那这三个数字分别代表什么意思？咱们看一下啊。第一个三个大 N 叫做什么？叫大版本号管理。这个是用于系统的重要重大的更新。比如说用过 Angular 的朋友都知道啊， Angular 1和2简直就是天壤之别嘛，代码没有互换性，几乎等于重写。这个时候，但是它还叫 Angular 嘛，那这个时候呢咱们就需要升级大版本。哎，这就是大版本号的意义啊，和以前几乎不兼容，完全全新的版本，虽然名字叫一样啊。好，那咱们再看第二个数字什么意思？你的版本多少啊？我是 1.1， 这个点一什么意思？我是写了啊，这个点一就是我这个 ABC 嘛，就是说，每次咱们做出小更新时所发布的版本号叫点一。我刚跟您说了吧，咱们先发布一个 Minecraft 1.0， 没问题吧？后来呢，咱们增加了功能，增加了一个熔炉的功能，增加了一个工具箱功能，都行啊。那咱们需要再发布新版本，怎么发布？咱不能叫 2.0 吧，对吧？那咱们叫 1.1， 为什么？增加新功能了嘛，对不对？好，接下来第三个数字 XXX， 别多想啊，这没别的意思。这是什么意思？这就是说每次 bug 修正时发布的版本，或者说系统不聚合修正，不是 bug， 比如说表示文字不对啦，这种发布的时候呢，咱们提交这个版本啊。比如说咱们刚才熔炉，我贴错一张图片，我重新贴了，我重新再发布，这不能叫 1.2 吧？我没增加新功能吗？那么叫什么？叫 1.1.1。 比如说我这个新图片还想再多贴几个，然后呢更加漂亮，又没增加新功能吧，那再发布怎么叫 1.1.2 嘛，对吧？增加后面这个 XXX， 这个呢是具体的版本管理系统。反正是这样，我一般做系统呢，还有我的一些个这个知道的软件，他们都是用这种版本管理来方式啊。当然有朋友说我还见过有四个数字的，比如说我在这个 1.1.4 后面还有一个数字，它这数字是什么？这个数字吧是编译次数。这个一般来说对于咱们这个小项目，或者说不是像 Windows 这种大项目，编译次数对咱来说啊没什么意义啊。所以咱们保留三个数字应该就足够了啊，一般的工作呢都能够应付。好，这是大概关于版本管理的知识啊，可能跟 Git 呢并不是一的挂钩。那么咱们 Git 该怎么用这个版本管理系统呢？好，咱们看一下具体的实战例子啊。我刚跟您说过用 tag 命令嘛，怎么用？首先说咱们呢先敲一个 git tag， 它呢显示咱们当前数据库或者叫当前 git 库的 tag 的状态。目前咱们一次都没敲过嘛，所以咱应该是什么都看不到啊。然后呢我用 git tag， 然后呢减，不是减，是 v1.0.0， 这是什么？为当前的状态打一个版本标签。那么当我执行了这行命令之后，咱们系统呢就有一个标签了 1.0.0， 然后咱们就可以去发布了。咱们打完这个标签之后，咱们再看一下，哎，这时候呢这个数据库的 tag 信息就有一行记录了，叫做 1.0.0。 然后我呢针对于这个版本，我发现了，哦，不对，咱们现在有 bug 了，
我需要修改，那么咱们打开文件，比如说 index 里面有修改的内容，咱们呢修改了一个 bug 一，修改完之后追加提交成功之后呢，咱们要发布嘛，因为 bug 嘛必须得发布，因为我是修改小 bug， 我没有增加新功能，我更没有做系统式的更新，那么呢我仅仅是在最后，大家请看是这个地方呢加一，然后呢发布我的系统的 1.0.1 版本，修成 bug 了对不对？然后呢咱们再看一下 tag 的状态，然后发现不对，还有 bug， 我还得改，又改错了，怎么办？咱们继续修改，然后继续向数据库提交，然后呢因为是 bug 嘛，所以呢咱们再提交一个 1.0.2， 注意咱们追加的还是后面这个数字啊，没新功能嘛，对不对？好，接下来咱们主页增加了一个信息块，比如说一个增加了一个新闻区，这是新功能吧，那么我们要对主页文件进行编辑提交之后，我又要发布，因为是增加新功能新版本了嘛，对不对？那怎么办？大家请看，我刚才的 1.0.2 呢变成 1.1， 换句话说我是在 1.0.2 的基础上呢增加新功能，重新发布最新的版本，变成 1.1.1， 然后呢咱们再看一下当前的状态。这就是今天咱们的例子啊，今天时间可能有点长，咱们马上运行哦。好，我现在马上打开咱们的数据库，然后切换到咱们的文件夹下 ，git 看一下，没有问题，对吧？然后呢，咱们按照咱们的手顺，先敲 git tag。好，大家请看到，现在我没有任何的 tag 信息。接下来我加一个信息，换句话说，我给我的当前系统打个标签，为什么？因为我要发布它了，对不对？走，哎，打完标签了，咱们再看一下啊。哎，稍等，不对，我敲错了，应该是 git tag。我习惯敲 status 了，哎，大家看怎么样？咱们系统有一个标签，这时候呢，咱们就可以把当前代码的状态作为一个版本发布给用户，没有问题吧？然后呢，咱们需要修改 bug 一，按照咱们的预定啊，咱们怎么修改 bug？ 比如说，我这两个叹号，这两个点都要变成叹号，存盘，哎，这是一个 bug 嘛，对不对？我不应该说用点吗？应该用叹号。回来之后，咱们做提交。咱们先看一下信息库的状态，肯定是修改了嘛，对不对？然后咱们提交叫做 fixed bug 一，这没问题吧？这我敲错了。好，成功之后咱们再看一下数据库状态，没问题。然后呢 tag 状态 1.0.0， 咱们呢需要再重新发布，要变成 1.0.1， 咱们呢用这个命令再给它打个 tag。OK， 打完之后再看一下，有 tag 怎么办？发布，没问题，发布给用户。然后呢，咱们又发现又有 bug， 什么 bug？ 比如说我这个不应该是 like， 应该用 love，I love git， 我不是我喜欢，是我爱 git， 可以吧？好，咱们回来之后，这个换句话说，这不叫 bug， 这个叫系统的不聚合，或者叫系统的功能性的障碍。这不叫功能性障碍，叫 bug， 就说我要改些文字，这个不应该叫 bug 吗？对不对？好，那咱们改完之后继续看一下是信息库的状态，确实是，哎，稍等 ，tatus， 确实是。然后呢，追加索引区，提交，这都没问题。然后呢，咱们是 fixed bug 二，对吧？咱们这敲啊。OK， 然后再看一下状态，没问题 ，tag 状态好。然后呢，咱们再发布新版本 1.0.2， Go， 没问题，发布成功。咱们再看一下 tag 状态，其实是有三个了嘛，对不对？好，接下来就不是喽，接下来我要对它增加新功能。好，咱们追加一个，比如说咱们再追加一个什么新功能，再做一个这个页面 title 吧，叫做这个 H1。Hello Git， 这可以吧？咱们为咱们页面呢追加了一个标题，这是新功能吗？当然这也不能算新功能了，咱们就认为这是个新功能啊。好，然后咱们在 Git add 追加索引区 Git commit 减，这个是 edit 对吧 ？fature 1增加一项新功能，回车。好，看一下状态，没问题啊。没有问题，刚才敲错了。那么咱们接下来，是
为它打上一个新标签。为什么？增加新功能了。新功能我不能再说一点，稍等啊，咱们看一眼啊，新功能了我不能再说 1.0.3 吧，1.0.3 是修改 bug 对不对，我没 bug， 我是新功能，那怎么叫，叫 1.1.0 对不对。好， tag v 1.1.0， 哎呦去 2.0， 好，咱们就可以发布了。咱们打完 tag 之后就能发布。好，咱们现在马上在现在这个代码的状态给用户发布 1.1 版本，帮出去了，没问题啊。有朋友说我想看看以前的旧版本该怎么办，这个 git 受命令啊，咱们试一下。比如说咱们看1.0.1， 咱们看一下 git 受 v 1.， 不好意思啊，这个课程可能有点超啊，这今天这期啊，大家请看，这个是 git 的当前发布 1.0.1 时候的系统状态，在这地方呢咱们是可以查阅，没有问题啊。然后呢咱们还可以再看一下 1.0.2，也是没问题，修改什么地方都能够看到。好吧，这个呢就是关于 Git 的版本号的管理，不知您听明白没有啊？这个呢您说重要吗？如果说善于管理的朋友来说就肯定非常重要，你说不重要，它就是一个 tag， 在系统中呢打个标签，没有任何的这个功能的追加，而且也不能说做这个什么这个版本管理，它只能做这个叫做，哎，不能做，它只能做版本管理，它不能对于咱们的系统的机能啊有什么更好的这个贡献。那为什么它重要？因为呢它标志着咱们每一个项目每次提交的里程碑，这个对于咱们这个项目管理来说，打上这个版本号或者说做这个打上标签做版本管理呢是非常非常有好处啊。它可以写一套书来做这个版本管理啊，有机会的朋友呢可以看一下相关的文章。那好吧，今天这个视频就给您分享到这里吧，时间稍微有点长啊。今天的代码呢我会放到看中国，今天视频呢会放到 YouTube 供您观看。那这个视频就给您分享到这里吧，咱们下期再见喽，拜拜。